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韩漫台语安尼写韩漫，华语的蛮汉加颠倒写颠倒念，就是韩漫。但是韩漫甲蛮汉意思大无同。蛮汉国语词典的解说是咧形容人无能、不明事理、糊里糊涂，就是咧讲人懵懂、无知、糊里糊涂、欠天。那韩漫咧是咧讲人迟钝、不聪明、不能干、笨手笨脚，就是人较慢熟、头壳较定、无精无能力、较袂软壮、较唔知影变巧。有一句俗语：九月九那日，韩漫查某理袂得。讲9月2时真短，9仔才那一个日头，太阳就落山了。也就是讲，骹手慢熟的查某人，也袂赴甲家事处理好势，天就暗了。那咱的生活经验，韩漫大部分用来表示顾谦。譬如讲，阮后生就较韩漫，请你多多甲看教。有一位台语歌手江惠仪，伊有唱一条歌，歌名就叫做《真韩漫讲话》。歌词唱讲：我真韩漫讲话，韩漫讲好听话，莫去嫌我嘴病，好处是袂乌白花。也有一句人人知的广告词：我较韩漫讲话，但是我真实在。今仔日的台语字，韩漫实在真趣味。